了风，看天上的云，云跑得比兔子还快。看看我们周牧陈大厨做的大餐。说实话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我要做什么。但我做着做着做着，做着就知道该做什么了。主要我早上发号了一个命令，因为明天早上我们要去买新的菜，所以今天把冰箱里面的菜吃空。来看看冰箱里面，空空如也。啊！你是小朋友，你吃一点点吗？你要干嘛？啊！哦！啊，好香啊！这是做的什么呀？蒜苔炒腊肠。哇哦，烧煎炒啊，对不对？看起来不错哈。果然是周牧的样子。不知道有没有人会猜出来这个？我就看看小高姐，都可以在。现切时间面。Okay, we will see. 是手擀面，然后这个你们西安叫滋卷儿，没见过。那这里面有韭菜、鸡蛋还有虾仁，然后蘸这个蘸酱吃的。圆的面条都吃完了，吃一个卷卷吧。圆的好吃吗？看看你小汉堡脸，孙子每天满脸都是。赶紧吃吧，10分。